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，今仔日嘛是婚联的鸟翔国小100年的校庆，学校特别甲边仔的农地组落来开400道办超大型的同学会，有毕业50-60年的学生回到母校，嘛有校友穿制服来入场，大家回到囡仔时代，看到囡仔伴，拢真兴奋。现在为我们互动会举的是。 穿制服的4位同学举飞机入场，看一个真是大人。升飞机的嘛是穿国小制服的大人，原来婚联招穿国小100年校庆，特别举办同学会，将毕业的校友拢找回来团圆。今天呢？找到自己是不是？对啊。哪一个？这个。 有毕业50档的阿桑看到较早班上翕的黑白毕业相片，真怀念。同学班队了，班队哦，同班同学啦，同班同学哦。哇，啊，专工登来看这哦。对啦。这对阿公阿嬷毕业已经60外档啊，因讲较早因是班队。今天回来的校友有3000多个人，把所有的校友从台湾各地、世界各地的找回来。 3000多个校友回去母校，校方办400道办超大型的同学会，在校庆嘛是儿童节这一天特别有意义。